啊，有个有车人过吗？来了，有人吗？有个车过来了，有个车过来了，他死定了。在哪儿呢？我给他撞死掉，我给他就我尬们住后面那个开过来的，他拉闸了，看到了，跟我抢。海豹三号是你还是四号是你啊，海 Hello, 豹？surprise, motherfucker！ 他要停啊！停哪里了？我给他直接给他撞死掉。他应该要过来。我怎么感觉还有人跟我一起开车呀？这个车谁开的呀？啦啦啦啦啦，还有人吗？啦啦啦啦，不让不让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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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辆车往飞哥你们那开了，还有，刚做掉一个，还有。那他们就是一个个送哎，趁机搜我的地方。那不是我，你想啥呢？我老子不认识你 ID 还是咋的？你看错了，你看错了，那不是我。妈，是你吗？队友不是你，不是你。等一下，别上我车。你要啥吗？你看我身上，你要啥？你要啥？你说。别上我车，等一下。我操！你在刀啥呀，哥？我就可以了。我不是我在收装备，然后我一念什么东西，他就来什么东西。你们有油捡油啊，是吧？拿装甲车。哎呀，哇，你有空投枪的吗？难道会有的？他有了，我眼睁睁看他捡到包。我那么牛批的吗？那我来呢。你来呢？你来要几个油桶？我直接我还以为他在说我奶奶是什么东西。不是我来呢，我直接我去找油桶吧，兄弟们。我这那就不收了呀，这有空投车我收个锤锤，我直接去找油桶了，各位。八八六。几乎我就直接坐车里，我下都不下来一下。不要八八六。我来了，我去。我今天必须要坐上空头车，我真的是，哎呀，这是我的梦想。为了我的梦想，我也得去找油啊！哎呀，有没有单背景？单背景。啊。哎。有，我有的。有没有 mini 啊？ mini 有 mini 有 mini 那个武器库。带吧。带不了。我给你，我给你。别动啊！你别动啊！我都不要装备。别动啊！单倍。你这个，你98K 上有八倍镜，蓝战飞，江浪汉98K 上有八倍镜。我要单倍。我有了。这个不是吗？我要单倍。这不是单倍吗？这不是单倍吗？举报我，垃圾。捡到油了吗？个臭美。没有，我在努力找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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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我捡到一桶。我怎么还没捡呢？我怎么又石头没了？你。
这个小姑娘知道的比我们都多，你还没成年，你说你妹呢？你瞎说什么呢？胡说八道，我还不懂呢。你不懂，你不懂，真的见鬼了！都是本地狐狸，你在那装什么雕？本地狐狸几个意思？本地狐狸他装雕呗。本地狐狸为什么要装雕啊？就认识的狐狸，他装雕，貂皮不是比狐狸皮贵点吗？哦，我以为弯弓射大雕那个雕呢。那就那个雕，就是那个貂皮大衣的雕。貂皮大衣那个雕贵，还是那个天上那个雕贵啊？天上那个雕，那个皮没啥用吧？应该是地上那个贵。天上那个贵吧？哎，现在不是崇尚的，现在不是崇尚就是爱护那个什么野生动物，然后建议大家不要使用真皮，不都这样吗？对，是啊，是这样啊，老惨。不过这种东西也有人专门饲养的吧，雕什么的？这哪里怎么可能有专人饲养啊？这个没有人养的吗？这咋养啊？我觉得都能养吧，熊猫都能养起来，这雕应该也能养。那是，大哥。这性质就不一样，一个是国宝。真的，我来生还想做个大熊猫呢，啥事不用干，吃饱了我也想做大熊猫，吃饱了就被人围观、哎、围观。抬手抬手，我还不见了，我靠，怎么了呀？我按错了。哎呀我天哪，谢谢是大瑞瑞啊的两架飞机，谢谢。哎、这怎么跟一坨翔似的，这个直接给你拉出去了。好热啊，为什么是空调没有用啊？是不是电压不够啊？啊，空调没有用怎么是电压不够？电压不够空调都开不起来。可能是那个蟑螂把那个空调堵住了，又是小明干的。小明干的。小明不是狗养大的吗？你哎、小明又搞事情了。哦，忘川，你那边很多朋友养貂的哦，那貂皮应该没有那么。我最喜欢就是当大熊猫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有人有专业的饲养员喂吃喂喝的，然后睡醒了就玩，有人围观吧，就心情好就逗他们乐呵一下，心情不好就给他们翻个肚子让他们看一下。关键还有很多外国人喜欢是吧，看到你都要感动的哭了。对的，真的我没搞懂那些外国人，什么中国把熊猫借出去，他们一想熊猫要来了要哭出来了，真的有人会哭的。哎，没见过世面都这样。你像我，我中国人看到大熊猫我都得哭叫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啥？在广州动物园，我小时候特别想看，喜欢熊猫，特别想看熊猫，真的，那熊猫就抱着块冰就在房子里面住了，都没出来，我等了3个小时，它都没出来。我等了第5个小时，天就是快动物园快关门的时候，它出来溜达一下，我哭了。你是感动哭了吗？真的哭了。红袋有吗？来一个呗，爽一下。没有，我只有果袋。来，我先加桶油。你果袋给我来一点呗。红袋也没有啊。我来加吧，我来加一个。别，给我来瓶果袋。加了还有2桶油呢。啊，跟你跟个 red 妹吧，我没了。不是，你别给我 red 妹呀。我想要个红牛。Red 妹就是那个红橘黄色的那个是 Red 妹，然后果灯就是那个蓝瓶子的那个是果灯。啊？对，就是它现在这个壳的这个，你看它现在的壳的这个就是 Red 妹，知道吧？对。
那三三不对啊，我还是把这瓶拽的门给你吧，你的血好像很。哎，现在中国，现在大熊猫，就是那个能正常的繁衍吗？繁衍下去吗？能。现在大熊猫能正常，就是繁殖，不是说饲养员还会给他看那个熊猫的那个。对吧？偏偏嘛，偏偏是什么？就给他看熊猫的黄片。就刺激他们繁殖。啊？你不知道吗？原来我还看纪录片呢，就给他放，拿台电视机放他笼子里，让他天天看。能看懂吗？那不知道啊，这反正就给他看呢。说实话，真的，我不骗你啊，我小的时候我还拍过片呢。啊？你在说啥你？真的，我没骗你，我真的拍过。然后之后也跟你们说，给你们看半拉时间都看不懂，知道吗？那个医生看了半个小时，才给我总结出来我这个是骨折，知道吗？哦，很难。他讲的是医院的。他讲的是医院那个。哦，你说 X 光片呢？我以为啥呢？我。那你想的是什么吗？你想的这个事儿。你自己没表达清楚，你 X 光。那不怪他，那不光，那不怪他，别人最后讲的就是 X 光啊。对呀 ，X 光不是拍的片吗？没错呀。吓到我了。骨折了，我不知道，我很痛，然后我去拍的片。哈哈哈，脚趾头骨折，哈哈哈。对呀，我脚趾头，我很惨的，我好不容易夜里晚上饿了，然后我想去冰箱里拿吃的，然后我就像这样，我就比如说现在我在床上，然后我像这样啊，我一下去了，吧唧，我那个脚趾头就撞到这个床上面了，当时我就很痛，然后就但是我坚持把东西吃完了，睡了一觉，第二天起来脚肿了，我去医院拍了个片。然后那个医生看了半个小时，告诉我这脚趾头卡通错位了，骨折了，啊！一养筋，讲句真的，上过养。讲句真的，你这小脚拇指啊，撞了啊，嗯，贼难受。对啊、平时你那个小拇指撞一下，你都你都要哭出来。我以为他脚骨折是在马路上踢消防栓呢，我以为。没有，我下去我就走了一下，我这个脚碰到了，我就，但我太饿了，我就没管它，我先吃东西。我他妈的太屌了，牛逼！太屌了！牛逼！我以为一会儿就没事情了，你知道吧？然后结果我吃完了，然后我睡觉去了。我睡完觉一起来，我那个脚趾头，我的天哪，肿成天际了。然后这我又害怕，我还拿热水泡了一下，那就更完蛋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当时。那医生都慌掉了，以为怎么了呢，都紫掉了都。哎呦，笑死我了，还拿热水泡一下。奥利奥。我小时候不懂啊，小时候还得扭一扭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我的脚趾头碰到我很痛，但我得要先把东西吃了，吃完我还得睡觉。是的。吃完了又饿又困。哎呦，对，太小了不懂事儿。反正现在一般的话，我要是再撞到的话，我就肯定先吃完东西，我就直接去医院，就不睡觉。吃东西呗，还是先吃东西呗。对，饿呀，那得补充体力嘛。哎，你上辈子是个电饭煲啊。他放上辈子是个小脚拇指。这个三三还说，还一天到晚说人家喊自己是最憨的。别放弃，我不是，你知道，就有的东西，你知道吧？你说你要是出去了或者干嘛，需要体力的东西，你必须要先补充一下体力嘛。要晚上睡觉，你补充啥体力？那你说我是怎么饿的？我是怎么能从梦中饿醒的？我的天哪！前面有人。我就是呀。妈！干他！牛逼！牛逼！他都有下去了。
毫不留情啊！哎呀，太强了！哎呦，那边怎么有个钻井平台？怎么看得那么清楚啊？那地方去不了，你越走它就越远。啊，这里又有人，又有人！哎呦，啊，在哪儿啊？左边，缩下去了，缩下去了。我打了个喷嚏没看着。我换个子弹不会被爆头吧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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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但是那个包里面的药没给他舔上，有点可惜。哦，也是哈，没关系，还会有的。就我们这个无敌车，逮谁割了谁，怕啥？要加油吗，兄弟？等我走吧，天亮就出发。你说这个车真的是上这种公路坡，我操，我感觉都要滑下去了。他妈上不动吗？不然你以为我按刹车？这个旁边这个天线是为什么？这个天线是这样子的？我一开始也问过这个问题。酷。对呀，就这。就酷，就酷啊。就酷就没了吗？你自己剪刘海是为了什么？你猜我发现了什么？他应该滋润起来呀。发现了 AWM。不，空投。这个应该就是他们捡的 AWM。不对吧？左边不是 AWM。我操！哇，他这个哇，我又可以舔破烂了，我太开心了！我感觉我上辈子就是一个垃圾收集器，我的天哪！骂枪啊，这空投里骂枪啊！哎呦七，快加油加油加油！我加过了呀，我两桶全加了啊！你哪儿加了？我加过了，我身上油都没了，两桶都没了。哦，没油了。完了呀！我两桶全加了。这野区应该有吧？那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啊！有人，有人。啊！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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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了。为啥就是不信？他这车快炸了，我就给他扫了。为啥不信呢？我扶他，没事没事，咱们上车。没事，在三四零，在三四零。他狙不到我。给我二级。直接上车，直接上车，上车。你这走 ，go。为啥就不信呢，江蓝？主要旁边那辆车快炸了，我想扫他。海豹，我一会儿给你个狙击枪消音吧。不要不要不要。你不要的吗？很爽的，给我半边脑袋都给我打秃了呀！我操！没事没事没事，你本来就秃，没关系的，江南寒。你放屁！这车上坡是太折磨人了。我们就是蠕动的铁甲小宝。你在卖什么骚啊，江老韩？我操！不是我，唱个歌嘛。你唱歌这么难听的，难怪之前是 KTV 没听你唱。江老韩，来来来，下来！江老韩，快点！干嘛？快点！把你头包住。珊珊，你真的是个好妹妹呀、啊！不是我是怕你那个头发太秃了，会影响到我。嗯。你。
嘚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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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嘚，哎，嘚嘚。哇，这个 NV 的时候，这个感觉真的不一样啊！我的天呐！哇，这个 AW 杀人了。没药啊，没有药啊。刚刚杀嘞！那个防区，那个防区，我操，这个防区有人的呀！谢谢沙拉波的办卡。装甲车血量那么好，只要我们下个圈再困一手，没问题的，兄弟。那可以。下个圈怎么困呢？这种圈装甲车没得困啊。就是现在，反正让我下去打人，我可能不大敢，因为我没有药了。那敢不敢下个圈怎么保这车啊？保不住了呀，真保不住保了。不住。哎。嘿，你们看，小瓶盖，小喂。瓶盖，两个小瓶盖，啥、这这不是前面按着吗两个小瓶盖，？AWM 吗？两个小瓶盖，停住了，停住了！最后一枪，最后一枪，倒了，倒了，倒了，AWM 倒了。上车，上车！我得上了，我没得药，我吃不了毒啥的。我报仇了，这个 AWM 像个弟弟一样。这个 AWM 中了六枪没死，真是你哥！还有三条，我操，这车保不了了，这车要弃了。右边那个房，我们要冲这个房了，这车保不了了。好，好，OK。我们要冲房了，这车拿命了保不了。哎，怎么过来的？怎么这么安全呢？打我们啦！啊，这车血挺多呀。啊？为啥走过来没人打了？你们谁有药呀？可以给我分点吗？我的没有了，我有点。我来，给你个急救包，地上。可以，谢老哥。好、啊，我们景点要来人了。哎，那个车库里面进了一个，右边那个。你别管他进不进来嘛。没饮料吗？来，地上再给你个。个大姐，我还有信号枪，我。进来人了！哎呦！救我！救我！刘片，刘片，先去救他，救他，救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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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！哎呀，我这个包呀！后面那个山上要来人了，不是你哥他妈是人吗？江老海，我就过来填点药。No，药地上，我啥药都没有。地上都在这儿，我啥药都没有，最重要是。来来，这两个急救包，两个急救包地上。哎，你们拿吧，两个急救包你们分吧。上面 AWM 他把他队友舔了。像个弟弟，你们不要急救包吗？够了，我不要了。那哥们一进来，一看装甲车四个人，他瞬间晕了。没有，他本来以为就听到一声枪响，他队友给他报，就一个，过去干了他，一下子怎么看到一辆车，心态崩了，车上跳下来了三个人，全员恶人，再来个甜品圈。
哦，好漂亮啊！嗯，你好刺激的哦，感觉。最后一个人，如果我们打的最后一个人，不要杀他，我们调戏他。好的，可以。不要为了人头啊！我们好不容易把装甲车困进来，我的想好的这车不要了。我人头够了。人头哟！他肯定以为他打完这个人，他就是最终的胜利者，其实并不是。怎么还有人？没油了，加满！没油了，加满！加油，加油！哪来油？往油箱里吐口水怎么的？这个一十一啊，自己当心点啊！哎呀，只剩两个人了呀，兄弟，只剩两个了。他们应该是一个队的，然后他们在那个圈里面嚣张的说：“哎，剩下的几个人呢？他们去哪里了？”打死他队友之后就上车啊！可以。哦，是不是就在旁边呀？我好像听见声音了。就在旁边这房，他在房子里面猛翻。看看这个圈，咱们要下来吗？不用。给人进房，三个进房。哎，这右边，右边有人。右边，左边，左边，左边，什么右边？左边。哎，左边，左边。他这房子那儿，进去了。把他队友杀了，你们三个去，你们三个把他队友冲了，三个去，把他。哎哎哎哎！别出来！哎呀，你们。有雷！你别动啊！别动啊！海豹，快！海豹，快进来！海豹，快！能爬，海豹，加油！能救的海豹。你个三个的在打海豹！我他妈在那瞄人，海豹的头突然出现在我的镜里面。三个菜逼！哎呦，给我气的哟！